无论是哪，或者是北，拢唔是台湾社会民意的主流啦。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出席高雄市信赖台湾姐妹会成立大会，台上再三强调，民主自由才是台湾最珍贵的资产。咱要伫民主的道路上继续壮大台湾，咱绝对无要行回头路啦。咱要行向世界，咱无要锁入去中国。针对蓝白合卡关破局，赖清德脸书发文暗酸柯文哲企图要把国家还给国民党，看到蓝白硬是凑合在一起，更批没有民主精神，没把人民看在眼里。哪一个政党来执政，全民最大的共识就是民进党。全国最反对哪一个政党来执政，就是民进党啊，被告十趴嘛，对不对？全战倒数，赖清德全台巡回跑透透，传出搭档的副总统参选人就是在华府刚结束 APEC 的驻美代表萧美琴。大家一起努力啦！你看我们赖处长在这边，他辛苦了好几个礼拜。那已经准备好要回去了吗？就是这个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，好不好？就是至少，因为我们也是很期待啊，好不好？跟我们讲两句啦。台湾加油啊！那已经准备回台湾了吗？萧美琴在美国表现亮眼，大受好评，传出后续行程19号抵达台湾，20号会跟赖清德一同出席记者会，是否宣布赖萧配正式成军，引发外界关注。三立新闻郭轩省外 SNG 小组高雄采访。